纾困乱象频传，交通部观光局近期发现有领队跟导游重复请领，先向观光局申请了每个月10000元的补助金，然后再跟劳动部申请无雇主薪资补贴，或者是拿计程车驾照向公路总局去请领计程车薪资补贴，经过比对后就被抓包了。观光局目前揪出了80笔重复请领个案，后续要跟交通部还有劳动部扩大来追查，找出了还有1000多人疑似有类似的状况，未来要把他们多拿的补助金追回来。台下认真听讲，疫情期间没旅游团接就来上培训课，还能申请补贴。不过近来观光局发现有无雇主导游领队，明明已经申请过薪资补贴，又拿计程车职业驾照上公路总局再请领计程车补助，后来比对被抓包。日前观光局就揪出80笔重复请款个案，不会允许有任何重复领取。我们不认为都是恶意，但是如果有刻意重复领取，那一个都跑不掉。这几天跨部会扩大追查，发现更多重复请领状况。交通部跟劳动部我们勾稽的结果，大概有1000人左右，而这些也都会追回补助款。另外近期也有人发现观光局委托工协会办理培训课程，上满120小时就可以领18960元，疑似有非观光团体也来闯关报名开课。其他业者担心这恐怕会影响上课品质，还有滥用补助疑虑。疫情期间政府纾困，却有人想钻漏洞，未来不只要严审资格，还得跨部会比对，最后还是苦了站在一线的受理人员。记者报道。